的那只狗哦，多聪明哎！他要帮人家输血的时候，他就跟那只狗讲说：“哎，这个跟你要一点血。”他那只狗还会把手伸出来给它抽血，然后输到别只狗的身上。然后呢，他只要带回来的那个什么猫跟狗呢，他处理完了，他就跟他讲说去照顾它，他就真的把它就是当那个什么狗妈妈一样，就照顾小猫小狗的，舔舔它，照顾它，就这样哎，对不对？你看我们有些父母呢，还怎么样，还遗弃自己的小孩，都连猫狗不如。好，那就是说呢，我们人如果有，就是说所有的存有如果有三态的话，静态、动态跟主动态。那么我们人活着，最重要的是什么？觉知。那么呢，在所有听闻的概念当中呢，当你听太多了以后呢，你没有去实践，你没有去印证，那你会乱了方寸。那怎么个乱法呢？你看看哈，我们为什么说人的问题跟烦恼很多？你看哈，我们生下来跟父母亲，有些人跟父母亲其实处不好，有没有感觉？那么呢，接下来长大了以后呢，有配偶，对不对？夫妻呢也处不好，跟小孩也处不好。那么从这里就知道呢，你有什么病，你知道吗？第一个，你来投胎的时候呢，你也不会去选择一个跟你相处的好的父母。我们昨天已经讲到，生命呢，主动权是掌握在自己手里。所以今天，如果你在一个公司行号里面，你觉得那个老板真的有点问题，那我们一直要问说，那你为什么还要一直待着呢？你为什么还要一直待着呢？你是植物吗？你是公司里面的一盆盆栽吗？为什么你动不了？为什么你会被动的接受？那我现在呢，不去评断好与不好，有时候是老板好，职员不好哦。我现在只是在讲你个人主观的心态，你会觉得环境是不是给你压迫？可是环境给你压迫，那你为什么呢？不能够怎么样？第一个，主动的呢去解决问题。接下来平辈不能沟通，长辈你说呢？他是你的父母亲，对不对？讲不来，你也不能讲，像我自己也是我现在50多岁了这个快要这个熬出头了，快要熬出头了。我心里常常跟自己这样讲，我快要熬出头了。怎么说你知道吗？不但在家，不但出家，都有这个问题所以我讲到的呢是普遍的，就是说呢，人生就是这样。你小孩子生下来的时候呢，都是你的长辈，兄弟姐妹兄弟对不对？父母、祖父母都是你的长辈，所以呢，其实你就像一棵植物，你是没有什么被动，你是没有什么主动权的。所以呢，你来投胎，就代表什么呢？你过去生所累积的，然后呢怎么样？它是一个结果。那么我们出家也是一样在座呢有很多出家众，我们呢来怎么样？拜一位师父，投师门，我们去学习。那么呢，在学习的过程中，你老是跟你的师父处不好，这是很奇怪。为什么？你说投胎是怎么样来投胎你就父母生嘛，你总不能够登报作废对不对？可是呢，接下来呢，在学法的路上，他给你一个选择，可是你为什么还是处不好？是不是？好吧。所以我们为什么是说呢？这个怎么样？天下无不是的父母那么呢，我们呢对于长辈呢要孝顺，他这个是什么道理？你们知道吗？从两面说。第一个就是说你的辈分是低的，所以其实呢你要听长辈的话。但现在前提是说，那长辈不就是要很有条理吗？是不是？那如果说他的观念也不好，他的思想也不好，我们为什么要听他的？那其实这个有点蛋生鸡生蛋的那种感觉，你有没有感觉？我们都觉得爸爸妈妈有点愚蠢，对不对？好，那可是他是你的父母你又听又不听，关键在哪里？关键在哪里？你又听又不听，关键在哪里？听是你要顺，你要孝顺，因为你是晚辈。可是你不听，你就觉得父母亲很多观念很奇怪，而且是很不好的。那么这是世俗的。那我们来看当我们学佛以后我们现在假设释迦牟尼佛在，看不到。
啊，那么呢，他有很多的弟子，那我们投入佛门跟佛陀学习，那你会觉得佛陀是错的吗？你会觉得他的话有时候听，有时候不听，因为他很奇怪，他很老糊涂，然后我们为了要孝顺他，所以呢，我们怎么样？我们要顺，可是很多话不能听。你会做这个动作吗？不会啊，因为他是佛，佛是代表智者，他完全，他所有的判断，他所有的觉知都是正确的，看到没有？所以其实呢，如果你不能够投身到一个好的父母，就代表怎么样呢？你在找人生方向的时候呢，其实有一点瑕疵。我们老是在怪自己的父母，可是，啊，这个隐约的关系你们能懂吗？好，那我请问你，就我们自己人生的经历，跟我们周遭的朋友，你们有没有见过有些父母非常好，有没有？学识高，品德好，能力强，他所有的成就高过自己的子女，有没有看过？有啊。那么你投身到他那个家庭，就是说你真的有能力选择一个好父母，而且这个长辈，你的孝跟你的顺呢，建立在什么？他真正能够引导你正确的人生方向。哦，不要说什么我这个看那个什么，这个我在读书的时候那么看这个方东美牟宗三他们是儒家嘛方东美也算是当代的这个怎么样中国哲学的一个大哲学家了吧牟宗三虽然有点奇怪也算是的可是你看他的子女怎么样？我们从来看就说，会投生他家的小孩，他家的小孩怎么样？没有高过，成就跟思维都没有高过他的父亲所以你从这个小孩子来讲，他真的怎么样？投生到一个好家庭，他得到一个好父亲。所以，但是他父亲的成就其实他接不上，有没有这样的感觉？那我为什么觉得说，我为什么告诉大家说，我们问题很多？怎么问题多呢？就是说，其实投胎它是代表什么？过去生的累积到现在确定。可是学佛是给我们一个机会。我常常跟出家众讲，我说学佛是给你一个机会你人生可以重新选择怎么个选择？选择你的师父，选择你的同伴，选择你要过什么样子的生活。在家人比较不容易为什么？糊里糊涂来投胎，糊里糊涂结婚，对不对？都是荷尔蒙发情的时候、发作的时候，然后就结婚。然后等到尘埃落定的时候呢，突然发现怎么都不是我要的，他怎么变得那么可恶，怎么那么面目可憎？那社会有责任婚姻有责任这个时候怎么办？你一个婚约，你最好能够走到完为什么叫走到完？你如果能够走到完，那就代表怎么样？为你当时的选择怎么样？你承担责任，然后做更好的改变，而不是一直离婚，一直换，一直换，一直离婚，这样子的方式不是很好的。那么的学佛跟出家，他就给我们再一次最好的选择。可是很多人怎么样？你也会感觉到他跟师长之间有没有？他跟同伴之间，他跟这个晚辈之间也处得不好，那就很危险。连你在清醒的时候，你能够选择，你都选不好，是不是？那这里呢的这个关系呢非常的复杂，我们可以呢在未来的课慢慢的开展。我现在只是抓住一个主题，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烦恼很多，哪些烦恼呢？做晚辈不会跟长辈相处，不会跟平辈相处，不会跟晚辈相处，那就是什么呢？为什么你不会跟长辈相处？你在选择的时候方向已经错了，然后呢，你常常在跟你的方向怎么样在对抗？跟平辈不会相处，但是什么呢？自己所有身边所有的东西怎么样？自己不会打理，不会料理，不会处理。你不会跟晚辈相处，那是怎么样呢？你不能够引导人家方向，然后呢还怎么样？还怨恨，还排斥。跟平辈那就怎么样？就有竞争关系，彼此之间的谁都不服谁，有没有？你们在公司行号里不是也是这样吗？那所以呢，古时候不是有一句话吗？男怕怎么样？入错行。那么你选择什么样子的行业？你选择什么样子的老板？你有什么样子的平辈？然后呢，接下来你慢慢升上小主管，你有什么样子的晚辈？你三个关系你都带不好，不是吗？那带不好是谁的责任？是谁的责任？你说都是他，好，
都是他，都是他，啊，都是别人给你的，好，真的，别人很恶劣，啊，很自私，啊，那么呢，很计较，好吧，都是别人，问题都是别人。好，那我请问你，那你既然在这么糟糕的环境，那你如何还能够让自己快乐？你如何还能让自己不受伤害？对不对？因为问题都是别人的嘛。那既然别人那么恶劣，那你总要学会保护自己嘛。更何况，问题不一定是别人啊，更何况可能你比较自私哦，可能你自己比较计较哦。好，所以为什么禅修第一个基础，我一定带什么呢？我一定带最基本的从身看起，因为我们每个人自己的心念呢，都自我感觉良好，都觉得自己善良，别人呢在欺负我们。我们讲话呢，都觉得怎么样？别人头脑不清，都在误会我们。啊，有一次呢，我在一次的这个跟一些学员互动，然后不知道在讲什么，然后他说啊，不是啊，不是啊，你误会我。我就说好，算我误会你。那你有没有能力讲到不让我误会？你有没有能力讲到不让我误会？因为人活着很多，有时候你有没有感觉，我们都觉得别人在误会我们，有没有？好了，那你好吧，那你周遭一群笨蛋，通通都是笨蛋，通通误会你。那你有没有能力讲到别人不误会你？我说来，你讲到我不误会你。我说第一个，我很清楚你的问题是你不清楚，因为旁边还有其他学员，大家就笑出来。我说你们认为呢？他说对对对，师父，我们觉得是他不清楚，不是你不清楚。好，这样懂了。所以我们的问题太多。那问题太多，又自我感觉良好，那怎么办？看自己的身体啊，你长得怎么样？这个肥到不知道怎么样的，那就怎么样？你为什么把什么东西都抓住？你把所有的肉都抓在自己身上做吗？你不能够代谢一点吗？你说没有啊，他自己要肥啊，有这种事吗？是你这个身体你自己要肥，哪有这种事？是你自己的肉呢？你说不是啊，是他要肥啊，有没有？还有你们有没有感觉，有一些人哈，他只要一胖，他会怎么样？会胖脸部，有没有？有些一胖就胖胸部，有些一胖就胖大腿，有些一胖就胖肚子，有没有？有没有原因？有啊，有原因啊。如果没有原因的话，那怎样？那我们也就没有改变的可能跟改变的机会啊。所以4个单元的课程，回过头来说一声，我们每一个人不要自我感觉良好啊。所以为什么呢？在学佛、修行、成佛的过程中呢，要成佛啊，他有一个阶段要修相好，要很好，他相貌要修出来，他身体的威仪要修出来。为什么？其实心之种种也不过是相之种种的显现嘛。这样了解吧？所以为什么要你们怎么样？静坐，做端正。做端正，第一个，你不容易疲倦；第二个，做端正的姿势，让人家看起来很舒服，有没有？你们在静坐的时候呢，我会下来学。那有一些很奇奇怪怪的姿势，就是每一块的肌肉都就是这样乱动，这样动。这个要慢慢调，慢慢调。那么禅修是练心，心为主导性。但是你心怎么用？其实你不要说自己多善良，你看你自己，你看你自己的身。所以我们问题很多，我们问题很大，我们习气很重，所以怎么样？你不可能佛陀把这个教法呢讲最高深的，他要怎么样？要有一些基础呢，要慢慢的把它分解开来，慢慢的处理。所以我以前也说过，佛陀说法呢，在当时呢就是应机说法，就是对机说法。但是说了以后呢，后来的人呢，把这些东西记录下来，其实变成怎么样？变成死的法，那个法是死的。为什么是死的？你们知道吗？因为他，对不对？面对一个，比如说贪欲心很重的众生，淫欲心很强的众生，教他修不净观，对不对？佛陀教众生修不净观，修了不净观以后，有些人呢就远离了贪欲，远离了淫欲。可是有些人修到后来怎么样？竟然是怎么样？厌恶自己的身体，还自杀呢？佛陀说不对呀，这不是叫你们自杀，是叫你们怎么样？把那个贪欲跟执着的心拿掉。所以呢，佛陀呢就开始怎么样？教修安波定。
跟当时他的身心状态来说法。等到佛陀入灭以后，好，我们先讲哈，佛陀还没入灭，接下来呢，弟子们就将佛的法听到了以后呢，做思维。那么呢，他在应用、理解跟说明的过程中呢，就是对这个法呢，在做更深层、做广泛、做各种不同角度的处理。所以呢，在早期佛陀在的时候，属于阿毗达摩，就是讨论、对法讨论的这个怎么样学风，这个风气已经开始出现。所以佛陀当时也是讲，他说：“哎，只要舍利佛尊者在啊，就是他的大弟子，只要他在，我就比较省心一点。为什么？因为呢，我讲一些当机说法乃至一些原则性的东西。那么呢，这些非常有智慧的弟子，非常有能力的弟子呢，他就怎么样呢？根据各种不同的这个根基，在各种不同的的这个因缘中呢，把这个法呢，针对于法做更细微、更精致的处理。那做更细微跟更精致的处理，不代表佛陀讲的是粗糙的，是怎么样？是省略的，不是哦，而是呢，因为因缘的不同。我举个例子吧，哈，比如说我们这个要学入禅定，那么入禅定呢，从心安静一直呢到得色界禅呢，我们可以把它分成4个阶段，啊，我们也可以把它分成5个阶段呢，不是吗？我们也可以把细节呢再分得更详细、更仔细一点。那么呢，分多分少，其实呢不妨碍法本身的本体的这个完整性啊。所以呢，阿毗达摩慢慢的出现也是有道理。可是很麻烦的就是呢，等到佛陀入灭以后，大弟子们入灭以后呢，有很多人呢其实还是比较偏执的，就将这些方法呢记录下来，然后就说一定要照这个方法。其实这个也是一种偏执。我自己在教学呢，我就有感觉。我在教大家禅修的过程中，我知道那个目的是什么，它要产生什么效果跟什么功能，所以不是法门的问题哦，不是方法的问题哦，所以我上次提到法门的偏执跟门路之间，所以我带运动也是一样，带运动我是抓住几个轴心，比如说呢，身体要让它温暖暖和，那么做什么动作来达到这个功能，而不是执着我只有做这个动作才可以达到这个功能。好，那么呢，后来的佛弟子呢，如果偏执者呢，我们一般现在讲就叫做教条主义者，把佛陀当时所讲的戒律，当时所说的法记录下来，然后告诉大家就说，只能这样子做，不能不这样子做，不这样子做，就是无效的，就是犯法的，就是犯规的，这个观念完全错误。在戒律上呢，我举一点，比如说在佛陀印度当时，孕妇就是呢要待产的妇女呢都一定要穿黑衣服。当然那是一个文化的习俗嘛。所以呢，在佛陀戒律里面怎么样，就不要穿黑衣服。修行者呢不穿黑衣服。好了，照本宣科，原套呢照办，那怎么样？佛陀已经不在了，经过2000多年，在台湾，孕妇又不穿黑衣服。所以我们就不能够说穿黑衣服不好，那很好。所以你要知道，他到底佛陀他在自戒的时候呢，到底在怎么样？他要达到某一种功能，某一种让众生进化的目标，而不是那个教导的本身。所以什么最重要？说理，把那个原理说清楚。所以呢，你看我在教运动的时候，我会教大家动作，那你们一定要直接赶快学。为什么？因为如果时间不够的话，我分析很多很多的道理给你听，大家怎么样都已经浪费时间了，所以你一定要直接去。但是还是要把理分告诉你们。所以呢，当我把那个理论呢，整个的那个学理呢说清楚以后，你们就不会来问我说，这个师傅那呢，你说做虚蹲呢，这个可以呢，这个培养这个下盘的这个力量，那我做另外一个动作可不可以？我做哪一个动作可不可以？你们不会这样来跟我啰嗦这样的。因为重点不是你做哪个可不可以，我说都可以啊，你只要能够达到这个效果。所以对于很多的法门，我没有排斥。我现在重点是说你要达到那个效果，然后经过我自己的思维我过去学习的经验，乃至于呢，跟大众的相处，我是觉得一定要有效果，然后呢，一定要怎么样？最省时、最省力、最省空间比如说要把身体练得健康这个做我们这套运动，好，能不能达到？好，
那如果能达到，那你跟我说，那老师师傅我游泳可不可以？那你走到哪里要带个游泳池，是不是？啊，你要到国外去演讲、去讲课、去开会，有没有？然后你又要锻炼身体嘛，那你是不是要带个游泳池？不然我所教的方法真的是最简单。所以昨天跟你们讲说，你们连等高铁、连等那个什么公共汽车都可以坐啊，5分钟、10分钟有没有？就做一套啊。那你需要带个游泳池吗？啊，他说打篮球好不好？打排球好不好？怎么样？你要带个篮球场，带个排球场。尤其这个高尔夫球的运动，其实好像还蛮不错哈。赏心悦目，在一片的草原，然后追着小白球跑。可是你不觉得那很浪费吗？弄一大片的草原，啊，而且呢要长出那么漂亮的草，那个下多少除草剂你们知道吗？然后好多人去维护那样一片非常好，那个成本太高，我觉得这样啊太浪费资源了，那个一点都不环保，啊，所以呢，如果叫我选择运动的话呢，我不会推荐大家呢要去打高尔夫球，哦，就在里面哦散步这样慢慢的走，心旷神怡，那个太高成本了，太高消费了。对不对？所以我们的运动，我们所教的运动是怎么样？双手张开，双手张开，这样的一块地方就可以了。哦，乃至呢，到后来呢，我还设计出一些什么呢？啊，连垫子都不需要。有时候我们做瑜伽还有瑜伽垫嘛，那是不是到处都要带着瑜伽垫？对啊，我有一阵子出门呢，我就带着瑜伽垫，为什么？因为我要做的一些动作，我就想，哎，这个瑜伽垫子我可以怎么样？啊，摊开来，我可以做几个比较深层的这个伸展的动作。然后呢，我把它卷成3折，我可以静坐。好，然后呢，我可以当床垫，然后我可以当什么？因为功能很多，所以我就带着出门。那后来我在想说，哎，我可不可以再节约，啊，再去设计一些更好的动作，啊，更节约的动作，而且大家做起来就有效。所以啊，我告诉你们的这个例子呢，是串着我今天上课的主轴。什么样的主轴呢？第一个，佛陀教我们所有的方法呢，他一定要告诉我们原理。他不会去告诉我们说，你就只要相信，那我怎么相信你？因为很多人都告诉我要相信的，就像我们到药房去买药，有没有啊？那么呢，我们如果什么都不懂，我们就会，那药房老板都会推荐你嘛，哎，这个好，这个好，是不是？他是为了你的身体好，还是为了要推销他的药？推销的药。好，不知道啊。那么呢，他从柜子上拿这一瓶，他是为了对你好，还是为了呢？这一瓶呢，这个怎么样？已经怎么样？快到这个怎么样？啊，有效时间，然后后面那个呢，有效时间还可以。不，他在做什么动作，对不对？所以呢，但是无论如何，你听他告诉你介绍这个好，那个好，这个好，这个好。如果你没有吃，你没有用，那你怎么知道什么好？所以你就要试试看啊。吃了以后觉得哎不错，那你就对这个老板就有信心了，啊。那么每次呢，他给你推荐的呢，你都觉得他真心是为你好，你就会越来越信赖他。人与人之间的信赖，不就建立在这种互相互动中产生一种非常美好的经验跟互动的关系，产生出来的信任吗？好，那么如果呢，你去买了1、2次，他就骗你，啊，然后你也觉得说，哎，他都把那个什么刺激品拿给你，你以后呢，你就不想去跟他接触了。所以呢，佛法也是这样，啊，大家听得一点呢，一定要学，一定要实际的练习。那么呢，在禅修课当中呢，我们怎么样？理论没有讲很多，你看了2天下来，我们呢这个只有早上的这个课程，下午呢静坐完带运动，对不对？再讲一点运动，其实说法的时间不多。那么呢，如果正式参加我们办的禅修禅期，那静坐的时间多，实坐的时间多，实践的时间多，只有晚上70几分到80分钟的开始，没有。早上的摘一个晨诵说法没有，所以呢是怎么样？实践的多，但是呢，它这个是怎么样？要我们平常也要文法的内容来配合。所以呢，佛陀转法轮，他怎么转？第一个，教大家怎么做。那么呢，劝慰大家，鼓励大家一定要这样子做。接下来怎么样？他示现说，因为我这样子做我已经，你看我的人生过得这么好。从世俗来讲，他修到什么？他的父母亲是国王、皇后，对不对？第二，
他从小就非常聪明，这个都是修出来的。然后呢，出家，父母亲虽然舍不得，还派几个侍者跟着他，对不对？保护他。等他出了家以后，慢慢他一直说法，一直努力的工作。所以呢，他是怎么样？在人间，他都是王都是最上面的那个，但他选择，与其救人的身，不如救人的心，所以他选择出家修道。他说：“我要成为法王，我要帮助大家。”所以你看佛陀，他过得那么好，那接下来是谁要来？弥勒菩萨要来。他现在呢也正在，他那个是怎样？整个动跟静之间呢，他在兜率那边，还要来了。那我们怎么样？我们是不是要准备好？我们自己是不是要准备好？是不是要跟得上队伍？那你跟得上，跟得起，也不是白给的，我们自己也要好好的修行。那你看他们过得那么好，我们想要过得像他们那样好，我们就要照他们做的做，这是一个地方经。好，再来要做什么呢？在我们这个课程中呢，就先从身体开始。所以呢，你们慢慢的用自己的经验来告诉自己说，师父，你所教的这些方法，真的蛮有效的哦。我做起来你觉得蛮有效的哦。那么呢，这样子呢，你们就会怎么样？对法产生信心，对修行产生信心，对我也产生信心。不然你们如果东听西听，东学西学，然后怎么样，什么都不做，你听了一大堆，到后来我跟你说，这样子的学习方法，它到后来会断送，会葬送你自己进步的路，你没有机会了。为什么？因为你没有去实验，去印证一下，所以你也不知道哪个方法、哪一条路、哪个团体、哪个老师是你值得、是你应该一直追随的、一直学习的，你都不知道，然后你会乱了方寸。所以呢，我们所教的你们一定要学。好，那么呢，接下来我就跟大家讲其实，在实修的课程当中呢，我所讲出来的每一句话。它都是呢经过浓缩的。那么在没有时间跟你们分析的很详尽之前，希望你们照着做。但是你们为什么会在没有时间听到很多的这个理论跟它的这个原因之前，为什么你们会相信？为什么？基础还是建立在我们在慢慢的共修中呢，你们长养了一点，累积了一点怎么样？对于法，对于我的信心，就师父教的都还蛮有效的。所以呢，在时间不够的情况之下呢，赶快怎么样？赶快听，然后赶快学。那么你越学越多，我们呢接下来再安插进来的这个怎么样？讲理论的课程，你就一再一再的印证。所以首先第一个，要处理大家身体的问题。我们呢在教大家调身的时候呢。是不是呢？这个我们有调息的这个练习，对不对？我们把注意力放在哪里？放在肚脐以下。是。其实我们一般都叫丹田，它在穴位上不叫丹田叫什么？气海。那这是神穴，对不对？气海。好，那我们就泛称说丹田，好吧？那就这个部位。那么这个部位呢，从中医跟从道家的修炼来讲呢，蛮神秘的。他讲气，那什么是气呢？那这个就很多了。所以呢，在这个文献上呢，那个气有胃气，有营气有什么各种气。所以呢，我们从这里就可以知道呢，中国人呢，他在指这个怎么样对镜指示的时候呢，他的名词的精确性其实是不够的。他用一个字呢讲各种，从各种的不同的角度呢，再讲各种不同的事情，那怎么办？那么如果西方医学呢，那它的精确性就高。那么呢，佛法的阿毗达摩呢，他也是要求什么？求精确性。所以呢，我们现在什么都不说，我们现在只要去体会一件事情。身体呢很有趣你看我们的头对不对？头上面呢有这个怎么样？我们的大脑等等等等的。到这边呢有一个腔，就是有一个这个怎么样？就它自成一个范围。那么你看我们身体中间是不是有个横膈膜？横膈膜它就怎么样？就把上
半身跟下半身的器官是不是稍微有点隔开？所以它的原理是怎么处理？你们知道吗？就像水库的水要流出来，要流到各个家庭，它不会只有一个怎么样水库的那个什么总加压马达，然后一送出来，然后到各个家庭，那流到后来怎么样都没了，都一直上不来了。所以呢，它是不是呢？水送出来以后，它会有一个怎么样供水站？供水站收集进来以后呢，它再送出来一次，有没有？那么呢，到我们的家庭里以后呢，是不是怎么样？再用一个水库进来，再加压一次，然后呢，再送上去，然后再下来。所以你们有感觉，它不是一个源头，然后分布各个哦，它是一个源头，一个主源头以后呢，分一个区块，一个区块，一个区块，然后再全部来处理，有没有？所以人类所有的发明都仿照我们身心，都仿照整个宇宙天地之间好的一些现象。比如说相机有没有？照相机你不觉得很像我们的眼睛吗？它有瞳孔，有没有？哦，有角膜，那么呢有水晶体，有什么等等的，有视网膜等等的。那你看我们的眼球，你看那个镜头有没有？它有光圈，有焦距，有底片，有什么？它就在模仿我们的眼球啊。好，所以呢，我们的身体呢，不是心脏的血打出来以后呢，就供应到全身，它会在一个区块一个区块一个区块呢，它在处理。所以为什么汉方医学跟道家修炼非常重视下丹田，你知道吗？因为它血下去以后呢，你不觉得我们的这个下半身的这个部位呢，是支持我们所有的动作执行的一个怎么样重要的部位吗？你的臀部、腿部、膝盖、脚如果不好的话，你不能走路呢。那越不能走路，你身体是不是越衰弱？第一个，第二，你血送下去，静脉要上来，没力气，送得下去，上不来，所以很多人静脉曲张，有没有？那看起来蛮可怕、蛮可怜的，就扭成一团的。有没有看过？有没有听过动脉曲张？动脉怎么会曲张？静脉才会曲张。为什么？因为动脉呢，它是透过那个能量运送正当的那个什么的那个力量往下送。可是静脉的血要回流，不是透过动能，是透过什么？位差。什么叫做位差？你们能想象吗？没有图画啊。来，就是说呢，你看这个，好，比如说我们一个船在这边，对不对？然后呢，岸在这边，那么水呢在这边，对不对？那你如何让船怎么样